我们漂亮主持人，还有最美丽的小田哈。那我想今天在这里是我们的德兴宫哈，我们请古楼主来交接。我刚才咱的张主委啦哈，阿姨给咱在场所有咱叫幼教，所有的在先生台阶，大家安安，大家好，你们好。啊，江南地的哈，多平南地的哈，多长呢？也欢迎多聚会。啊，所以呢，哈，今天特别来哈，参加咱新街啊，新古路做这个交接。啊，当然我看到咱这边姜的哈，整个啊哈，啊，中美精修啊，会使讲用到美轮美奂，啊嘛非常的庄严啦哈。我相信讲这不只是咱的张主委甲所有哈，咱管理委员会作为技术人员，大家认这个功劳。啊，当然嘛，很谢，咱对宗教信仰哈，一定很谢。尤其宗教信仰吼，要讲就是稳定，社会更加基本面上更加重要。所以呢，目前政府我们北平红楼吼，我相信这是都是在做的吼。所以呢，一般讲，那是讲点标吼，啊，就是红楼啦，啊，就是小点点标准吼，啊，那咱就能接受啦。啊，那真正讲吼，啊，你都哦，各位三年、十年逐步的要叫咱吼，红楼啊，北平。啊，是不可取的哈，所以我相信讲吼，咱是用这平安苗老吼啊传递啊，咱个心灵之间吼，咱的这个需求啊，咱的这个欲望啊，东西啊，欲望讲吼，然后心诚则灵，咱所谓需求呢，透过啊吼，透过这个天晴的信用，会当予咱得着，不只是国泰民安、风调雨顺嘛吼，包括咱整个吼，无论是咱的身体健康、家庭、咱的福利外，这东西啊，宗教信用和咱存在关系。所以我直接来用这个机会呢吼，对咱所有先生来讲，我相信咱对咱的地方就是吼，一款好咱宗教信仰的一个贡献啦吼。啊，而且呢，嘛，借用这个机会感谢各位对咱所有国家整个这政策个未来呢，拢非常的关心。所以即马大家看到刘焕英讲吼，前瞻基础建设吼，啊，而且吼，这医生到底要好贵还是好贵啦吼？啊，刚才看到讲哇，遐冤家相拍，到底是甚物原因呐？那总是我简单吼，向大家报告啦吼。因为医生的编列，那是违法的，那当然是袂使合规嘛吼。包括主席，那是违法做这个主席，安尼嘛袂使和主席会议啦吼。所以整个拢总违法，咱袂使吼，当迄个亲戚囡仔，阿妈袂使做橡皮图章，阿妈袂使吼配合囡仔，甲这定数完毕啊，叫做配准。安尼对咱来讲，新的违法议员吼。无法度对咱所有乡亲是偌交代，因为跩钱呢，是毋是真正该公开还是无该公开？啊，是毋是真正需要开，有确实是有必要性哦？这咱拢总爱慎重考虑啦吼。所以呢，哦，咱这前瞻基础建设用的呢是特别预算，就是爱依在吼爱借钱来开，咱一定要非常慎重啦吼。啊，为咱所有是个团结荷包，这是在央广的一个建议。啊，嘛希望讲吼。多数吼，即个多数讲即种讲的，嘛爱听出民意啊，袂使一意孤行吼，啊，专门吼用眼睛投拳头吼，啊，特别来吼强力的通过这些预算，我想这是不行的吼。我直接来干掉他们的贵族啦，伊讲讲吼，真正这是举债的钱，那以国人观来讲啊，咱为将近70万人啊。一个人啊，团队要4万的话啊，上少分人员要争取280亿，安尼咱大家聚在才多公平啦。啊，若做拢干呐分人员讲哦，10亿，互恁做吼，这个台铁接唐铁接高铁，讲10亿互恁哦，结果嘞，咱每一个人负责呢，爱配台中、桃园、高雄、新丹，因为这轨道建设。十个月一个汤仔食，结果咱来配人负债这么多，那因为呢，城乡差距越来越大，贫富差距也越来哈，距离越大哈，所以这三个关系啊，袂当阁借钱哦来承担别人的这个债务啦，成就别人建设，啊咱大家担当哦，安尼是袂通的啦吼，我阁利用这个机会，跟着向大家报告啦吼，总是啊。咱一定爱看紧荷包，阿嘛替咱民众吼，而且血汗钱吼，咱嘛爱好好啊严格来督促啦吼，啊，多利用这个机会啊，向咱在座所有的时段，希望吼，咱的这贫富天水对咱大家呢啊，不只是咱国家会当非常平安顺时万化，啊，咱在座所有的时段呢，大家身体健康啊，事事拢当如意，感谢，谢谢，谢谢，热情掌声，我们的李贝先生。